雅歌第一章。所罗门的歌，是歌中的雅歌。愿他用口与我亲嘴，因你的爱情比酒更美。你的膏油馨香，你的名如同倒出来的香膏，所以众童女都爱你。愿你吸引我，我们就快跑跟随你。王带我进了内室，我们必因你欢喜快乐。我们要称赞你的爱情，胜似称赞美酒。他们爱你是理所当然的。耶路撒冷的众女子哦，我虽然黑，却是秀美，如同基达的帐篷，好像所罗门的幔子。不要因日头把我晒黑了，就轻看我。我同母的弟兄向我发怒，他们使我看守葡萄园，我自己的葡萄园却没有看守。我心所爱的哦，求你告诉我，你在何处牧羊，响午在何处使羊歇饿。我何必在你同伴的羊群旁边，好像蒙着脸的人呢？你这女子中极美丽的，你若得知道，只管跟随羊群的脚中去，把你的山羊羔牧放在牧人帐篷的旁边。我的佳偶，我将你比法老车上套的骏马。你的两腮因发鞭而秀美，你的颈项因珠串而华丽。我们要为你编上金鞭，镶上银钉。王正坐席的时候，我的拿达香膏发出香味。我以我的良人为一代末药，常在我怀中。我以我的良人为一颗凤仙花，在隐基底葡萄园中。我的佳偶，你甚美丽，你甚美丽，你的眼好像鸽子眼。我的良人啊，你甚美丽可爱。我们以青草为床榻，以香柏树为房屋的栋梁，以松树为园子。雅歌第二章。我是沙伦的玫瑰花，或作水仙花，是谷中的百合花。我的佳偶在女子中，好像百合花在荆棘内。我的良人在男子中，如同苹果树在树林中。我欢欢喜喜坐在他的荫下，尝他果子的滋味，觉得甘甜。他带我入筵宴所，以爱为旗在我以上。求你们给我葡萄干增补我力，给我苹果畅快我心，因我思爱成病。他的左手在我头下，他的右手将我抱住。
耶路撒冷的众女子哦，我指着羚羊或田野的母鹿祝福你们，不要惊动，不要叫醒我所亲爱的，等他自己情愿，不要叫醒云云，或作不要激动爱情，等他自发。听哦，是我良人的声音，看啊，他穿山越岭而来，我的良人好像羚羊，或像小鹿，他站在我们墙壁后，从窗户往里观看，从窗棂往里窥探。我良人对我说：我的佳偶，我的美人，起来与我同去，因为冬天已往，雨水止住过去了，地上百花开放，百鸟鸣叫的时候，或作修理葡萄树的时候，已经来到。斑鸠的声音在我们境内也听见了，无花果树的果子渐渐成熟，葡萄树开花放香。我的佳偶，我的美人，起来与我同去。我的鸽子哦，你在磐石穴中，在陡岩的隐密处，求你容我得见你的面貌，得听你的声音，因为你的声音柔和，你的面貌秀美。要给我们擒拿狐狸，就是毁坏葡萄园的小狐狸，因为我们的葡萄正在开花。良人属我，我也属他，他在百合花中牧放群羊。我的良人啊，求你等到天起凉风，日影飞去的时候，你要转回，好像羚羊，或像小鹿，在比特山上。雅歌第三章。我夜间躺卧在床上，寻找我心所爱的，我寻找他，却寻不见。我说：我要起来，游行城中，在街市上，在宽阔处，寻找我心所爱的。我寻找他，却寻不见。城中巡逻看守的人遇见我，我问他们：你们看见我心所爱的没有？我刚离开他们，就遇见我心所爱的，我拉住他，不容他走，领他入我母家，到怀我者的内室。耶路撒冷的众女子哦，我指着羚羊或田野的母鹿祝福你们，不要惊动，不要叫醒我所亲爱的，等他自己情愿，不要叫醒云云，或作不要激动爱情，等他自发。那从旷野上来，形状如烟柱，以没药和乳香并商人各样香粉分的是谁呢？看啊，是所罗门的轿，四围有六十个勇士，
都是以色列中的勇士，手都持刀，善于征战，腰间佩刀，防备夜间有惊慌。所罗门王用利巴嫩木为自己制造一城华轿，轿柱是用银作的，轿底是用金作的，座毡是紫色的，其中所铺的乃耶路撒冷众女子的爱情。锡安的众女子哦，你们出去观看所罗门王头戴冠冕，就是在他婚宴的日子，心中喜乐的时候，他母亲给他戴上的。雅歌第四章。我的佳偶，你甚美丽，你甚美丽，你的眼在拍子内好像鸽子眼，你的头发如同山羊群卧在基列山旁，你的牙齿如新剪毛的一群母羊，洗净上来，个个都有伤生，没有一只丧掉子的。你的唇好像一条朱红线，你的嘴也秀美，你的两太阳在拍子内如同一块石榴，你的颈项好像大卫建造收藏军器的高台，其上悬挂一千盾牌，都是勇士的藤牌。你的两羽好像百合花中吃草的一对小鹿，就是母鹿相生的。我要往抹药山和乳香岗去，直等到天起凉风，日影飞去的时候回来。我的佳偶，你全然美丽，毫无瑕疵。我的辛苦，求你与我一同离开利巴嫩，与我一同离开利巴嫩，从亚玛拿顶，从士尼尔与黑门顶，从有狮子的洞，从有豹子的山，往下观看。我妹子，我辛苦，你夺了我的心，你用眼一看，用你项上的一条金链夺了我的心。我妹子，我辛苦，你的爱情何其美，你的爱情比酒更美，你高油的香气胜过一切香品。我辛苦，你的嘴唇滴蜜，好像蜂房滴蜜，你的舌下有蜜有奶，你衣服的香气如利巴嫩的香气。我妹子，我辛苦，乃是关锁的缘，禁闭的井，封闭的泉源。你园内所种的结了石榴，有佳美的果子，并凤仙花与拿达树，有拿达和番红花、菖蒲和桂树，并各样乳香木、抹药、沉香与一切上等的果品。你是园中的泉，活水的井，从利巴嫩流下来的溪水。
北风哦，兴起，南风哦，吹来，吹在我的园内，使其中的香气发出来。愿我的良人进入自己园里，吃他佳美的果子。雅歌书第五章。我妹子，我辛苦，我进了我的园中，采了我的末药和香料，吃了我的蜜房和蜂蜜，喝了我的酒和奶。我的朋友们，请吃，我所亲爱的，请喝，且多多的喝。我心睡卧，我心却醒，这是我良人的声音。他敲门说，我的妹子，我的佳偶，我的甲子，我的完全人，求你给我开门，因我的头满了露水，我的头发被夜露滴湿。我回答说，我脱了衣裳，怎能再穿上呢？我洗了脚，怎能再玷污呢？我的良人从门孔里伸进手来，我便因他动了心。我起来，要给我良人开门，我的两手滴下抹药，我的指头有抹药汁滴在门山上。我给我的良人开了门，我的良人却已转身走了。他说话的时候，我神不守舍，我寻找他，竟寻不见。我呼叫他，他却不回答。城中巡逻看守的人遇见我，打了我，伤了我。看守城墙的人夺去我的披肩。耶路撒冷的众女子哦，我祝福你们，若遇见我的良人，要告诉他，我因私爱成病。你这女子中极美丽的，你的良人比别人的良人有何强处？你的良人比别人的良人有何强处？你就这样祝福我们。我的良人白而且红，超乎万人之上，他的头像至精的金子，他的头发厚密累碎，黑如乌鸦，他的眼如溪水旁的甲子眼，用奶洗净，安得合适。他的两腮如香花葵，如香草台，他的嘴唇像百合花，且滴下抹药汁。他的两手好像金管，镶嵌水苍玉。他的身体如同雕刻的象牙，周围镶嵌蓝宝石。他的腿好像白玉石柱，安在精金座上。他的形状如利巴嫩，且佳美如香柏树。他的口极其甘甜，他全然可爱。耶路撒冷的众女子哦，这是我的良人，这是我的朋友。
雅歌第六章，你这女子中极美丽的，你的良人往何处去了？你的良人转向何处去了？我们好与你同去寻找他。我的良人下入自己园中，到香花葵，在园内牧放群羊，采百合花。我属我的良人，我的良人也属我，他在百合花中牧放群羊。我的佳偶哦，你美丽如德撒，秀美如耶路撒冷，威武如展开升旗的军队。求你调转眼目不看我，因你的眼目使我惊乱。你的头发如同山羊群卧在基列山旁，你的牙齿如一群母羊洗净上来，个个都有伤心，没有一只丧掉子的。你的两太阳在拍子内如同一块石流，有六十皇后八十妃嫔，并有无数的童女。我的甲子，我的完全人只有这一个，是他母亲独生的，是生养他者所保爱的。众女子见了就称他有福，皇后妃嫔见了也赞美他。那向外观看如神光发现，美丽如月亮，皎洁如日头，威武如展开升旗军队的是谁呢？我下入合桃园，要看谷中青绿的植物，要看葡萄发芽没有，石榴开花没有。不知不觉，我的心将我安置在我尊长的车中。回来，回来，苏拉密女，你回来，你回来，使我们得观看你。你们为何要观看苏拉密女，像观看马哈莲跳舞的呢？雅歌第七章。王女哦，你的脚在鞋中何其美好，你的大腿圆润好像美玉，是巧匠的手作成的。你的肚脐如圆杯，不缺调和的酒。你的腰如一堆麦子，周围有百合花。你的两乳好像一对小鹿，就是母鹿相生的。你的颈项如象牙台，你的眼目像希实本巴特拉定门旁的水池。你的鼻子仿佛朝大马式的利巴嫩塔，你的头在你身上好像加密山，你头上的发是紫黑色，王的心因这下垂的发纽系住了。我所爱的，你何其美好，何其可悦，使人欢唱喜乐。你的身量好像棕树，
你的两乳如同其上的果子，累累下垂。我说，我要上这棕树，找住枝子。愿你的两乳好像葡萄，累累下垂。你鼻子的气味香如苹果，你的口如上好的酒。女子说，为我的良人下烟舒畅，流入睡觉人的嘴中。我属我的良人，他也暖慕我。我的良人，来吧，你我可以往田间去，你我可以在村庄住宿。我们早晨起来，往葡萄园去，看看葡萄发芽开花没有，石榴放蕊没有。我在那里要将我的爱情给你。蜂茄放香，在我们的门内有各样新陈佳美的果子。我的良人，这都是我为你存留的。雅歌第八章。巴不得你像我的兄弟，像吃我母亲奶的兄弟。我在外头遇见你，就与你亲嘴，谁也不轻看我。我必引导你，领你进我母亲的家。我可以领受教训，也就使你喝石榴汁酿的香酒。他的左手必在我头下，他的右手必将我抱住。耶路撒冷的众女子哦，我嘱咐你们，不要惊动，不要叫醒我所亲爱的，等他自己情愿。不要叫醒云云，或作不要激动爱情，等他自发。那靠着良人从旷野上来的是谁呢？我在苹果树下叫醒你，你母亲在那里为你渠劳，生养你的在那里为你渠劳。求你将我放在心上如印记，戴在你臂上如卓记。因为爱情如死之坚强，疾恨如阴间之残忍。所发的电光是火焰的电光，是耶和华的烈焰。爱情众水不能熄灭，大水也不能淹没。若有人拿家中所有的财宝要换爱情，就全被藐视。我们有一小妹，她的两乳尚未长成，人来提亲的日子，我们当为她怎样办理？她若是长，我们要在其上建造银塔；她若是门，我们要用香柏木板维护她。我是墙，我两乳像其上的流，那时我在他眼中像得平安的人。所罗门在巴力哈门有一葡萄园，他将这葡萄园交给看守的人，
为其中的果子，必交1000舍客勒银子。我自己的葡萄园在我面前。所罗门啊，1000舍客勒归你，200舍客勒归看守果子的人。你这住在园中的，同伴都要听你的声音，求你使我也得听见。我的良人啊，求你快来，如羚羊或小鹿，在香草山上。